哇，大家好，我是迷彩匠，今天要玩 Fireball and Water Girl。这一次呢，只有我一个人。我想试试看双手，可是我会错乱。跳！I'm sorry。先 Water Girl 好了。Never miss fire and water. OK， 我的手脚还蛮协调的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对，会跳，照这个啦，我是嘞 ，OK。这是什么 ？Yes， 不是那个，不是，应该往前这边，然后他往右，对，他往右，这可以啊，这跳上来，翻，然后再吃，这样。有了，我真聪明。往右还是往左哩 ？Oh my god！ 有点危险哦！你往这里跳，他在往这里跳，继续走，下。好，换你。OK， 换你。训练左手。OK 的啦。哎呦，你差一点要进去哦。41秒。Oh my god！ 再往这边。哇，先下去呢，然后就上不来了。我们就来继续吧。我玩到哪里了？这边。What？ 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。对，下面有，下面有泥浆。不要！往回走好了。Good morning。Good night 吧。你现在在干嘛？我在玩游戏啊。转。卡掉会是这样。OK。你为什么要转向啊？你为什么要转向？再翻。对。No， 那一关实在太难了，我一直在卡在那边，那我就往前走。不对，我错了，大哥。等我，回，卡住，哎呀，好，我来救你了 ，Water Girl， 我出来吧 ，Water Girl。等一下，我要预备了 ，Water Girl，预备啊！嘿，他卡住了，我退，有了，哪里？这里啊，赢啊！在哪里？跳了另外一端啊！吓死我了！有了耶！双手完成。从这个地方让他照过来。他卡住了。有，我先吃那一粒。
哦，哎，可以。不要突然吼叫，我吓到了。叫干嘛？我很认真哎。这是猴年吗？吼！可以，就快成功了。耶！哎，哪里卡住了？中间。no， 卡在这里。我知道了，回去了，回去。好险你没有在吼叫啊！我靠，现在是尖叫了。我要吸下去一下。有了，还蛮协调的。耶！好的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了，拜拜。